5月18日就是法哥周润发的64岁生日。近年热爱行山的法哥生日前一日就约了廖启智、鲍喜静、袁咏仪、张智霖、黄德斌和周嘉怡等等一起去了行山。大家还准备了寿包和法哥一起吃 lunch 庆祝生日，令法哥好感动啊。事后靓靓就将大合照铺上社交平台，还留言祝福法哥生日快乐。而据知在正日生日当日，法哥都是如常约朋友一起行山，相信和好朋友一起对法哥来说就已经是最好的庆祝活动了。